好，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 APMSS 最后一个 keynote lecture。那今天下午呢，我们很高兴的能够邀请到唐凤委员来担任我们的讲者。那在 APMSS 这个线上论坛的活动设计当中呢，前面三位的 keynote lecture 的 speaker 呢，主要是以医学，然后还有工位背景的讲者为主。那今天呢，这个唐凤委员呢，他本身是资讯背景出身，那我们希望能够给大家不一样的观点，然后培养跨领域的技能。那另外呢，我们也邀请到我们台大医学院的陈敏慧陈副院长来担任这次演讲的引言人。那我们有请陈副院长。好，哎，唐凤政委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那很高兴有在这里，很荣幸有机会来介绍唐凤啊政委，他真的是我们国宝级的天才人物啊，哎，大家都知道他有很特别的长才，而且是传奇人物，那他有很大的特点，就是其实他是沟通协调非常棒的一个人，而且他做很多的工作。那我们也知道，在这个疫情期间，他其实帮我们推出了很多利用他的长才做的很棒的事情包括说 e-mask 口罩分配的平台，那还有在大家知道五月疫情比较严重的时候，我们需要做个简讯实名制，那也就是唐凤政委帮我们做的。那另外最近大家很关心的疫苗，那他也设计了这个疫苗接种预约的平台。那我们知道他的长才其实非常重要，而且他是一个很重视这个推动终身教育的人，他也鼓励大家可以自主学习，那他自己的经验可以成为很好的一个典范。当然我们没有办法学习他那种天才型，但是我们可以学习他的思考模式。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宽广的人，那他也很能够接纳别人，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在听他的演讲或是跟他互动的时候。大家可以向他多多的请教，我觉得是我们很好学习的一个模范。好，那很高兴，很谢谢他愿意来跟我们大家来分享。我们欢迎这个唐凤政委。大家好，非常高兴能够用这样视讯的方式哦，来跟大家互动。那事前应该就已经有提供 Slido 这样子一个平台的连接给大家。那当然，这个平台其实跟 Webex 其实未来很快会整合了，但是目前还没有整合的情况下，我就先分享我的桌面。那相信大家可以看到，如果扫得到 QR code，可以直接扫；不然的话，也可以另外开一个浏览器的视窗，然后加入 slido.com，然后输入708。那不管是扫 QR code，或者是输入 slido.com 斜线708或井号708，都会进入这样子一个匿名的提问的平台。当然也不一定匿名嘛，我们也看到也可以具名啊，自己决定。那它的主要的好处，比起Webex 的留言板是可以投票。所以任何人都可以选择说，哎，我比较想要这个问题先被回答呢，还是那一个问题先被回答呢？那票数越高的越会浮到上面，所以有点像是推文那样的感觉，不过没有虚文。那然后随时你想到新的问题想要追问啊等等，你都可以直接进入这个平台。那当然我们也了解到，并不是每位朋友都非常擅长于打字，虽然在这个研讨会上应该大家都很擅长于打字，但是如果有一些朋友比较想要用讲的方式来就是叙述他的问题的话，也非常欢迎，就是举手啊，或者是用什么方式让我们的主持人知道。那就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就是在接下来时间里面，就是按照票数最大的来开始回答，那票数少的就会后回答，但是我会尽可能的都回答完。那大概就是这样子的时间跟空间结构。那大家如果都 OK，而且也都有看到我的画面的话，那我们是不是就正式开始？好，OK，好。那第一个问题，有13位朋友们问说，想请问唐委员，在简讯实联制的申请跟疫苗预约平台上，系统操作对于年轻人是非常容易上手，但是对于一些不太会用资讯产品的长者来说，可能仍然是一个大的障碍。请问有什么方式在不影响功能里面来简化操作上面的程序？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说，疫苗预约平台资料庞大，那要怎么样避免网络宕机或后端资讯过于复杂，以至于好比像确诊病例上传塞车这样子的情况发生在预约平台上？这是预约平台的问题，那我就分别回答。我想我们在
一开始，哎，有一位朋友举手，那我们就有举手的，我们回答完线上的这个问题之后，来处理举手的朋友的问题啊。第一个问题，我觉得我们当时会采取简讯方式，而不是采取网际网络方式，确实就是考虑到有相当多的比较是长者了，他使用的是 feature phone，就是翻盖式的手机，他其实没有使用他网际网络部分的功能，又或者说我们看到数位机会调查，让我们知道说，纵使是他有智慧手机，有20%左右的长者是不会下载 app 的，其实是全年龄段了，20%左右是不会下载 app，所以有什么东西能够既不需要让智慧手机下载 app？又能够让非智慧手机能够使用，那是我们当时的一个 design brief，就是我们设计是为了要解决这个问题。因为如果不是能够在拿出纸笔填写的同等时间里面去完成这个登记，而还要再下载 app，还要启用，还要安装等等的话，那其实大家就不会使用这套系统，也就没有办法达到跟纸本分流，降低纸本的使用者的群聚的情况的这个一开始设计的目的嘛。那所以当时挑选简讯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任何的手机，就算没有下载 App，都可以发送简讯，所以我们会把15码的地点码印在 QR Code 的那张纸上面，所以手动输入总是可以的。那我有一些朋友，他刚好后镜头坏掉了，那所以这个情况下，除非他想要跟 QR Code 自拍啊，那不然的话，他通常也都是用手动输入15代码的方法，所以他有一个我们叫 Graceful Fallback 啊，就是一个优雅的降级。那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说，就算是智慧型手机的使用者，其实他也有偏好的扫码器，好比像说像 LINE 现在已经支援了，所以 LINE 加朋友的地方就可以直接扫，但是呢，那个地方可以扫任何的 QR code 嘛，所以你怎么知道这个是1922发的呢？所以我们现在就有很多专属的扫码器，好比像说，台湾社交距离这个 app，它。不是1922的，它是不会起反应的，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你就可以知道说不会不小心扫到别的。那这是我自己现在最常用的。那或者是说，疾管家在一开始也已经就是提供了非常好的服务。在疾管家里面，它内建一个 web-based 的一个扫码器，但是对使用者来讲，它不用下载 app，因为它大概已经有装疾管家，已经有加疾管家在它的 LINE 好友上面了。所以这些都是告诉我们说，我们如果一开始就有把这种优雅降级设定进去的话，对于不太会使用资讯产品的长者来讲，特别是在可能65到75的这个年龄段，可以有更多的人加入。那当他加入，旁边有一个75岁的人加入，他就会呼朋引伴，因为他觉得他是 advocate，是一个能够倡议这件事情的人嘛，所以他就可以去说服其他70岁的、65岁等等的朋友。但如果你不让75岁的朋友很容易使用或至少能够使用的话，他就不会变成你的倡议者，他会反过来说那可能我们还是继续用手写或者比较 fancy 一点会。去刻一个连续章哦，不过我自己觉得连续章也不错啦。我并不是说一定要用简讯式连制，但是在简化操作程序上面，确实是越简单的它就越普及。那第二个问题是说，要怎么样避免网络宕机哦？没有办法避免网络宕机，只要网络在即使宕机的时候也能够处理到一个程度，同样是这个优雅降级的概念。举例来说，像我们疫苗的登记的这个平台，它的好处就是说，你在登记的期间的任何一个时间来登记你的意愿，其实你的资格都是一样，因为我们并不看登记意愿的先后排序，所以很多人说这个啊，他已经排到25万号啦，100万号啦，160万号啊等等，这个是没有任何操作上面的差别，因为实际上我们是按照年龄长幼有序哦来决定这个资格，而不是按照排队的号码来决定资格。但是大家可以想一想，如果我们是按照登记意愿的顺序来排定资格的话，那一定第一秒钟就会涌入上100万人。那这个时候，稍微你网络宕机一下，这个后果就很严重。但是，因为我们是采取长幼有序的方法，一个人当然不可能说啊，这个我为了抢票，我就提早2年出生，这个就很困难嘛。尤其有健保资料库的情况下，那所以这个情况下就不会把那个就是压力集中在平台上线的前2秒，那个就是靠我们的机制设计 （mechanism design） 来做到的事情。所以，我是觉得说，最好解决问题的方式就是一开始就不要。有这个造成问题的 condition，所以我们如果有各种各样子可能塞车的关卡，我们就会先去看说，那是不是把这种及时处理都改成批次处理？我再举一个例子，
好比像说在，登记平台上面，你会输入你的双卡的卡号嘛？好比像说健保卡的，中间有一个居留证号或身份证号，左下角有一个健保卡号，这两个都输入了，它就可以让你登记这个意愿。但是呢，如果这两个输入，就是失败的话，它势必要问一下健保署说，这个失败是因为我的资料过旧，而是让你已经换卡了。还是说这一组真的是不 match？因为随时随时每30分钟就有可能上百上千的人在那边换健保卡号。但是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回去问健保署的后端的话，同样的它就会出现塞车的情况。所以呢，我们就是每可能一天先把前一天的全部都先放到前台来，只有在那一天的异动档再回去问健保署等等。那这个看起来是多做一份工，但是如果是你会打错卡号的话，那你每一次重新 try 的时候你就不用再等个10秒20秒，所以同样的，它的使用者的体验也增加，而且我们也减少了健保那边的，就是网络上面的负担。所以这些大概都是说，把即时的换成批次的，以及在机制设计上面，让它一开始就不需要有那么大的流量上面的压力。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刚刚是不是有一位朋友举手？那一位朋友是有没有要追问，或者是提出一些想法？还是？其实是不小心按到，也不是没有可能。我这边看到的是永佩同学。永佩同学在吗？嘿，在，我在，有听到吗？Hello，Hello，哎，请，对，听到。那我想请问一下，不知道唐凤委员有没有听过那个台大所制作的那个防疫一号？这是防疫一号吗？防疫一号。对。有什么关于防疫一号的问题吗？对，就是你觉得关于防疫一号的话，你觉得它的那个可行性以及未来推广的那种潜力有多少？那个就是非接触式的额温装置嘛，我没有记错的对。话。就是我上次去台大的时候好像有看过，但是我没有凑进去量，所以我并没有第一线的使用者的体验。所以你要问的问题是说，这个 L 型镜面的设计在电极管它使用的方式，我觉得怎么样嘛？可是我只是路过而已，我没有那个实际体验过。好，没有关系，没关系，谢不谢。好意思，对，然后也跟您提醒，就是说，就是这个主办单位好像是有录影的，那录影我们是有征得主办单位的同意，我们会用 CC 授权放到 YouTube 上，所以如果您这个 OK 的话，那我们这段画面就是也是会出去了，这样子，不好意思，一开始没有讲清楚，对，没有关系，没关系。您 OK，好，对，不好意思，就是防疫一号，我觉得它是。我们叫做什么？appropriate technology 就是恰当的科技，适当的科技，就是它并不是追求非常 fancy 或者是非常昂贵，或者是一下子就砸几百万下去嘛。它是把就是手边可用的元件去组成可用的解决方案，所以我觉得这个概念本身很好。但是因为我自己没有被那样子扫过，所以我没有办法分享使用者的体验。好，谢谢有缘。啊，谢谢。好，还有人要举手吗？还是我们就回到 slide 来？好，那我们就会 slide 了。我相信大家都有 slide 了嘛，所以我可能不一定需要这个分享画面。有14位朋友们问说，汤委员好，请问汤委员觉得？我们大学生在现在这个阶段能够怎么样贡献自己哦，来解决疫情的问题啊？当然最简单的就是戴口罩、勤洗手啊，保持社交距离，然后遵守这个3级防疫的指引。虽然现在适度松绑，但是不要太10度以上，对不对？对，所有这些跟其他人都没有两样。不过我觉得大学生有一个很好的，就是说像刚刚讲的防疫一号这些就是当你时间蛮多，虽然可能资本没有其他人那么多，但是时间真的蛮多的这个情况下，可以去试各种不同的新的想法的时候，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像我有想到像之前这个关于台湾 Can Help 这个概念。我们把台湾的这个防疫的指引嘛，然后翻成英文给大家看，尤其是那些当时是说，哎，那我们也适合台湾的所谓的台湾 model 台湾模式来防疫的朋友，
那这个时候因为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比较可能没有那么多力气去把所有相关的指引全部都翻成英文，我没有记错的话，当时就是一些大学生自告奋勇就去翻译了。那或者是像也有一些YouTuber 啊等等对于在当时 WHO 我们难以实质参与的情况下发表一些看法，那这些看法后来就变成了Taiwan Can Help Us， 就是集资在不只是纽约时报嘛，也是在网络上面结合全世界各地的 YouTuber 一起去分享我们的防疫的经验的这样一个群众募资的一个 campaign。 那这个里面也有非常多大学以及研究生的朋友的参加，所以我是觉得说想到什么就做什么，不是说我来告诉你这个方向怎么样，应该是反过来你来告诉我方向应该要怎么样。那如果这个方向看起来是可行的，我的工作反而是帮助你连接六七十岁那个世代，然后让你的这个作品能够找到它就是需要的资源然后发扬光大。但是尝试新的方向这件事情当然是越年轻越能够尝试新的方向，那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如果没有人举手我就会持续下去哦。有十九位朋友们问说，想请教唐凤委员，经过这次疫情之后会不会加快医学跟科技中间的合作，会不会鼓励身为三类组的同学来接触哪方面的城市，那因为有一些想有一点想要学习哦，城市设计。我一向是觉得说城市设计就跟外语一样，它本身并不是一个科目，而是说你靠着它来掌握什么别的科目。所以如果你写一个程式能够帮助你，好比像说在生物资讯学上面可以省你一些时间，或者是说你写一些程式甚至是你平常每次都要操作的系统，你用一些像这个 Automator 或 SQLi 等等的方式帮你自动去抢票，不是抢票，帮你自动去操作那些你每天都要操作的程序等等，反正你只要写一个程式能够省自己五分钟，就算你要花五十分钟写了，那摊题来讲十天之后你就多出时间了嘛，可以去做别的事情。那而且因为你省了别人五分钟，所以你就会被当做这个社群的大大之类的。那但是实际上你并不需要好像背 GRE 单字那样子的去背这个程式语言的各种各样子的各种用法，而是专注在真的能够解决你生活上面的某件事情的用法。我常举一个例子是我有一个朋友叫 Linda Lucas， 他是就是 Ruby 社群的 Rails Girls 的一个发起人。那他的这个教学里面常常就会，好比像说他有一个 focus group 是他的一些年轻的这个母亲，就是也是年纪不是非常大的一些女士，那教他们城市设计。那就有一个会说，哎，他目前生活中的痛点就是他的小孩有分离焦虑，不是年纪很大的小孩，所以就是妈妈不在就会哭了，那别人在也没有用，那所以他就算只是要去巷口就杂货店买个东西，那都会回来都要安抚好一阵子，以至于这个身心俱疲啊。那所以后来他就写了一个很简单的程式，去串他的计步器，然后那个程式就是让 LED 去显示给他小孩说妈妈现在离家多少步，然后再走回来多少步，然后当数字倒数到零的时候，那妈妈就到家了。那所以很有意思，就是这个小孩因为他已经看得懂阿拉伯数字了，所以就会在那边就是跟着倒数，然后也不会哭，然后看到零，那妈妈就到家了，然后回来之后也就很开心，所以就瞬间就解决这个分离焦虑的问题。那假设你完全不会程式设计，你只是有就是基本的用过电脑的操作能力，用开放的软体跟硬体像 Arduino Raspberry Pi 要写出这样子的程式，其实大概只要一两个礼拜的学习的曲线。那这个非常棒，因为你不需要学任何别的不相干的东西，就是完全 focus 在这个上面。那但是你花了一两个星期写出来之后，那立刻从明天开始生活品质就提高了。那所以再过一两个星期你才有时间才有力气嘛，去学更多新的东西。所以我具体的建议就是说在学这种计算思维运算思维之前，先用设计思维 design thinking 的方式去看自己的生活里面有没有哪一些习焉而不察，但是其实就是有点像是你在做的时候是有点人形工具的那种感觉，工具人的那种感觉。那这个时候总是可以透过自动化把它做到，那你就是花一两个礼拜写，很快就可以就是摊题来讲赚回这个时间。那如果是对程式语言或程式的这个科学资讯科学本身有兴趣，那是另外一回事。但是我会建议一开始好比方说掌握怎么样在试算表里面跑枢纽分析，或者是掌握一些基本的这个
Jupyter Notebook 或者是一些基本的R 啊等等，这个在大家的工作上面或学习上面其实都已经可以省到相当多的时间，所以就是从你最现在生活上面最会浪费你时间的事情开始，那然后你旁边的人学什么程式语言你就学什么程式语言，因为这样跟他才有共同的话题嘛，这一点上面跟外语也是相同的。好，诶，我忽然发现说有一些新来的朋友可能还没有看到 Slido 的 QR code， 那非常高兴这个在聊天室里面已经有人贴了，不过我也再次就是分享一次画面，可以扫这个 QR code 或者是 slido.com 然后输入708，那就是可以加入这样子。好，那有人举手对不对，所以我们是不是先处理举手的问题？对，刚刚有一位刘同学。诶，唐委员你好 ，Hello， 哎，不好意思，我只是想说我的问题已经到了，所以就先上台啊。结果好像已经有人又超车了，好，那没关系，就说，好 ，OK， 好，那我想要询问一下哈，因为我自己就是有在稍微看了一下简讯实验室相关的一些问题，就是应该说不能问题，就是基本架构跟一些上就是。应该说我们没有办法看到后面的一些程式设计相关的东西，所以我们是没有办法，就是我们能够得到的资料其实只有官方资讯跟媒体自己讲出来的话。我们有个共笔，讲到这个共笔，对，对，所以我现在就是想要询问说，您跟团队在进行就是使用者上面的一些相关的分析，就是像收集资料的那一个精简化跟模糊化，还有。使用者像简讯先就是简讯实验室其实是有分算三个使用者，一个是当时就是扫描的，然后店家，然后后就是那个健保局那一头啊，在这三个的使用者基本上各自的需求都不一样的状况之下，你们是怎么去寻求平衡的？然后是怎么样去就是。因为现在是疫情嘛，所以就是我相信设计上应该是在很紧急的状况之下所设计出来。那在设计上的拿捏，就是时间限制的状况之下，要怎么样去控制说，哎，我什么功能是必要的，我什么功能是不必要，然后哪一些只是就是比较，就是让使用者的体验比较好一点这样的状况。是非常好的问题。我想我们的 heuristic 就是简单来讲就是安心省力啦，就这四个字。安心是说你要减低所有人的不确定性，省力是说你要减低所有人的认知跟时间成本。那这两个是不能彼此互相交易。意思就是说如果你省他很多力，但只要让他有一点点不安心，那这个就是有点白搭。反过来讲就是你如果让他很安心，但其实会浪费他一些时间，这也是白搭。所以就是说这叫什么帕勒图改善，就是两个都至少不能比本来差了，是这个意思。对，那为什么用这个 heuristic， 就是因为说我们在疫情期间，我们的 compliance model 其实跟那些比较威权或集权的政体是非常不一样，除非那个扫的人了解到扫了他会比较安心。为什么？因为如果发生一些就是传播的情况下，他会先为了自己好，那才是为了别人好。别人好的部分我们没有特别强调，我们就主要强调那是为了自己好。这个有一个可以比拟的就是戴口罩，我经常分享关于戴口罩的incentive 的诱因机制的也是一样。戴口罩首先是保护你自己的呼吸道不会被你没有洗的手碰到，那其他才是保护别人。因为其他保护别人的程度是每一个不同的这个病毒版本嘛，现在出到什么 Alpha 版 Delta 版，对不对？每个病毒版本它的气胶的那个状态啊什么都不一样，但是口罩可以保护自己免于自己的手碰到自己，这绝对是颠扑不破的啦，任何一个版本都是一样。所以同样的先强调那个安心的部分，而且告诉他说，哎，那你看比起以前的用手抄啊，或者是还要登入 Google 表单啊等等，哎，这个你看你真的省了秒数嘛。那所以对于使用者这一端先讲安心再讲省力，我想大部分人现在就都可以了解这两个是齐头并进的。那另外一端就如同你说的，就是店家其实有那么多个字在手上，很多店家是不安心的。好比像说如果有人用手填简讯就是纸笔实验室到某个店家，然后之后那个人接到了诈骗广告或者是怎么样，那但是大概不是这个店家发的，他没有那么无聊，他还要开店，很可能是排那个人后面的那个客人发的。
对不对？就是说，因为如果你没有设计好纸笔实联制，你后面的人可以看到前面的人的就是联络电话，那而且甚至名字都还可以看到，而且有些设计不好的时候，他甚至填身份证字号，那这样子的话，后面的人就可以对前面那个人做很多攻击嘛，那所以或骚扰之类的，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那个店家就变成倒霉的，因为被骚扰那个人一定是怪店家，那但是那个店家是很无辜。那所以那个店家当然他可以花一些成本去类似像投名片的箱子那样子来处理纸币的实联制，那但是无论如何这个要花很多的时间，而且还是不能百分之百防止这种泄露，所以对店家来讲的安心就是设计说，哎，其实你看所有的个资都不会到你手上，所以如果泄露一定不是你的问题，哎，这个时候店家好安心。这就是为什么今天实验室一开始那么多人自主的来申请。我们在推出第一天本来只是为了要让公共运输，那特别是双铁啊、国道啊等等的地方使用，这一开始是一个交通部的专案，那但是就是连那个就是路边摊什么都跑来申请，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可以让他没有 liability， 就是如果各自泄露不是他的问题嘛，那接下来就是省力了。他在设计这样子的一个location code， 就是代码的提供的时候，我们是很有意识的说，你只需要用你自己门号就可以申请任何数量的 QR code， 一次十个。那这样有两个好处嘛，一个是说你资讯能力高的可以去帮你的亲朋好友都申请，只要联络到你就可以了。那第二个好处是说，哎，你不需要再去刷什么工商凭证啊，或者是什么自然人凭证或什么凭证，因为开店的大概都有手机了，现在很少开店没有手机了。但是如果你要他刷工商凭证或自然人凭证的话，他下一秒就觉得你要查他税哦，那这样子的话大概路边摊都不会来申请了。所以就是说你可以省到他申请的时间，又可以让他免于这个别人觉得他各自侵害的这件事情，所以你看安心再省力，这两个又同时达成。那第三个最后就是关于我们机关署本身，机关署本身在一开始为什么要在双铁这边这样子设置，它的概念其实是说，当它有长途的跨区域流动的时候，我们可以一次通知到在同一个车厢里面，就是同一个空间里面的人了。那这样子的情况下，其实他所在意的就是我要怎么样大规模的发接触通知，他反而没有那么在意所谓的密切接触，因为当你大家都在同一个车厢里面的时候，到底怎么样算密切接触，其实同样的每个病毒版本都很难计算，但是我们就全部发，对不对？像之前好像那个哪一个百货公司嘛，有一个这个柜台的人员确诊，他就是那一个时段所有去那个百货公司的人先发再说。那现在也因为有居家筛检啊等等的这些新的这种技术开始就是普及嘛，那所以在里面的人有症状的赶快自己处理，那不安心的赶快弄一个就是 home kit 自己筛一筛等等。那无论如何都是等于让我们的 compliance 变得更容易，因为如果你是纸笔实联制，你要一个一个打电话或一个一个踢进去发简讯的话，5000人不可能嘛，所以就是这个时候大家都就是当地的卫生局也会很不安心，机关署也会很不安心，所以同样的这个是有大规模发通知的可能性的时候就让他们很安心。那至于省力的方面的话，我也必须承认，就是一开始我们五月下旬嘛推出的时候，那个时候医疗辅助系统还没有上线，所以基本上都是人工在作业了。那但是到了这个月医疗辅助系统就慢慢上线了，所以我们就会看到越来越多的这种不管是大规模接触通知还是越来越精准的医调，就是其实你只要看那个他公布的那个足迹，上次好像有看到一个上面说有使用简讯实联制，所以不公布地址，意思就是说他都已经通知到了，所以他的公开足迹就他打了一个挂号说不用发布地址。那但是其他地方好像没有用简讯实联制的，同一个个案他就有发布地址，然后让大家来自行检查，我觉得这也很棒，所以这让店家更有动机来申请简讯实联制，因为不会被公布地址哦。那所以这个对于就是在地的 contact trace就是做医疗人员或者是对机关署来讲，我想省力的部分一开始可能没有那么明显，但是接下来就会越来越明显，希望这样有回答你的问题。有 OK， 好，谢谢。好，那我们就还有人举手吗？没有的话我们就回到 Slido。 好，那我们就回 Slido。 那有17位朋友们问说，想请问唐委员平时都用什么方式让自己跟得上时代？从这个问题是因为现在的科技发达，有许多技能都要靠自学哦。那想用我要用以前自学的背景跟我们分享如何保持学习的热忱，这是非常好的问题。我想
我的学习的热忱来自于说我想要做的研究题目都是一些一辈子做不完的题目，所以反正我也不可能一个人把它研究完，所以我就每天多学一点点，是抱持着这种态度。那我还记得说我14岁，就是国中二年级 like literally 中二的时候，当时就很中二的就辍学了嘛，就跟校长说这个我不想去学校了，我一天想花16个小时做研究，不想要浪费8个小时在你的学校，这个真的蛮中二的。那然后校长就说，哎，这个那你所谓的做研究是什么研究嘛，那我就解释给校长听，我当时在研究的是Swift Trust 这个现象，就是为什么透过网际网络特别是透过文字或者是频宽不大的那个时候的一些图片、哦、那人跟人之间一下就可以推心置腹彼此信任无所不谈，那但是反而面对面的时候人跟人是比较慢熟的，那为什么网际网络会有这种交浅延伸的这种情况会出现，那当时其实是没有一个定论，当时连所谓的资讯社会学网络社会学这个学门到底算不算一个学门呢，都还有争议，我们讲的是1996年的事情、哦、那所以95-96的时候、哎、我对这个题目就很有兴趣，然后就花了很多时间去研究，因为为了这个去创业等等，那但是这个题目大家可以发现说就是在现代当然很有意义嘛，就是为什么你在社群网络上面、哎、真的一拍即合，但是反过来就马上封锁彼此、哦、对不对，就说 Swift Trust 也有 Swift Distrust 的那一面，就是人跟人之间的互动感觉上都变得比较极端，不知道为什么。那但是这件事情它每一个阶段的网络发展其实都有不同的模型在回答这个问题，因为有行动装置跟没有行动装置的时候是不一样的，有超连接跟没有的时候是不一样，有直播跟没有的时候是不一样的等等，所以每一个它底下的基础改变的时候，上层的这个比较属于社会学的这个题目又要再重新研究一次，那到 VR AR MR 的时候可能又完全不一样，所以这个题目就会不断的开展下去，我只要还对这个题目有兴趣，我当然还对这个题目有兴趣，我每天醒来我就可以绕着这个题目再多学一些些，所以我会建议说就是把你的好奇心放在这些比较根本的东西上，而不是比较枝微末节的，枝微末节的它比较像是掌握一种熟练的技巧，但是当这个技巧不再被这个时代所需要的时候，你就会需要跟得上时代，但是当你在意的事情是这种比较基本的就是 human condition 就是人类情境的这些事情的时候，那其实就没有跟不跟得上时代的问题，而是你随着时代的发展你可以不断的再去探索这个题目的各种各样子的可能性，所以就是找一个好的大的题目来研究，我觉得就可以一直都跟得上时代、哦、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还有人要举手吗？没有的话我们就往下哦。有17位朋友，请。冯委员你好，就是我这是第二次听你演讲，然后在第一次听你演讲的时候，你有提到说，就是你想做的事情呢，其实都是没有办法完成的事情。没错。那因为一直做不完，所以就会一直感到快乐。我想这点是不是也是您就是能够保持动机的一个原因？对，因为它超过我一个人可以做完嘛，所以我就会觉得说我今天学到一点贡献一点，那就跟对方取得对方同意的情况下 CC 授权公布到 YouTube 上，那这样的话别人看了如果比我多想一步的话那真的很好啊，所以从我的角度来看我不会主张说一直要等我这个登出之后75年还是55年我才就是容许别人用我的著作，我觉得这是没有道理的，因为那个的意思好像是我是这个 author 然后是什么就是有 authority 就是说我讲的才是对的了，但是当你探索是这么大的题目的时候每个人都是探索一点点而已啊，那所以更应该用开放的精神，就是明天就可以让别人这个任意的来使用，假设你明天把录音给我了，那所以这样的情况下我今天这个只要 focus 在我今天看到的题目我稍微贡献一点点并且愿意分享出来，那这样的话我明天就算去忙别的了或者我明天就登出了那也没有什么关系嘛，别人会继续来就是用我今天所想到的事情继续发展下去，所以我会觉得说其实我们就是思想的载体了，并不是说好像一定每一个人要主张自己对自己烙在自己头脑里的思想主张所有权，我一直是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一个概念了。是，谢谢唐峰委员，然后我们今天会后马上就会完成这个录影，然后把它这个 email 给委员，非常感谢，非常感谢，对，如果中间这个处理上面出现问题的话我反正自己有一份，对 OK
那是不是就先回到 Slido 上面的问题呢？因为目前好像没有人举手。有17位朋友们问说，想请问唐凤委员在面对别人的质疑的时候，是怎么样一直保持自己的信心呢？不会被别人所影响哦。我其实非常容易被其他人影响，就是任何人只要讲了，我觉得怎么会有人讲这种话，匪夷所思的时候，我一定是觉得那是我的问题，不是他的问题。我就会就是选美一边站嘛，我就会想尽办法去想说他是处在什么样的情境才会讲出这样子的话来。那直到我能够理解他的情境，那直到甚至能够帮他辩护的时候，哎，我才会觉得说，哎，那我也了解这个方面的想法。所以面对别人的质疑，我是首先是一个感谢的心情，就是说，哎，对，这个角度我没有看到。那接下来是一个好奇心，为什么会有人从这个角度提出来？那最后就是说，哎，融合了他的角度之后，哎，有所反省嘛，有所检讨。所以我觉得反而是会被别人所影响，才真的能够保持信心。因为不然的话，那可能不是信心嘛，那可能是 pride， 就是某种这个对不对？就是骄傲的感觉，好像这个自己最厉害，这个别人都没有办法，这个无法加以词啊什么的这个情况。但是我完全没有这个感觉，我的一个口头。就是开门造车，你行你来嘛，只要你觉得你比较行，那就你来嘛。所以意思就是说，我不会觉得我对自己有信心，反而是我对自己能够被你影响，能够倾听这件事有信心。那但是这个信心并不是排除性的嘛，它是含容性的，是 inclusive 的。所以我觉得保持这种比较自发的、内发的 inclusive 的信心，那生活我觉得品质会比较好。那如果是保持着一种就是好像要否定掉别人或把别人比下去，我不觉得那个是信心啦，比较像是可能玻璃心之类的吧，大概是这样子。希望要回答到这个问题。好的，那有14位朋友们问说，可不可以知道唐凤一整天在做什么？有点像是 YouTube 上面的 Vlog 一样哦，可以了解一个人的生活，然后这个当个唐凤大大看看哦。我是蛮透明的啦，所以其实并没有什么不能够分享的哦。那我来分享我的行事历，好，我看一下，希望有看到。那所以目前可以看到，对，所以我目前正在处理 APMSS 活动啊，软体测试时间啊，然后活动流程啊，线上论坛手册啊等等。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就前面是参加行政院会院会后记者会嘛，再往前是参加科技汇报，就是现在的前面一个是参加科技汇报。那接下来我要预录这个美方邀请我高层官员出席全球新兴科技峰会，那就要预录一段文字，那基本上就是外交部写什么我念什么了。那然后接下来就是有来自日本群马县的一封信啊，我们来看看这封信长什么样子啊。这是接棒于下一代，是本会开展活动最大的目标。台日之近，日台之亲，希望能够传承给下一代，所以他们要在那边办一个台湾祭，然后跟在地的这个群马的学生们，那包含在那边的台湾的乡亲做一个线上的对谈。哎，就这样子。所以今天的行程是相对简单的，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如果 OK 的话，我们是不是就往下？好，有13位朋友们问说，关于简讯时间制所引发的相关争议哦，例如像说警方就是一位警察用来侦查刑事案件，那由电信业者管理资料而不是专责机关，专责机关其实并不是我们说各自专责机关并不是各自都给他储存的意思了，是他有去 audit 去稽核去给出相关的一些指引解释等等的专责，这个要先讲在里面哦，不是说有了专责机关之后所有人的所有资料都要存到那边去哦，不是这个意思。然后相关法律规范不够齐全，那接下来要怎么样子改善，这是非常好的问题。我是觉得说简讯实联制在我们一开始设计的时候，它是所谓的 multi party，就是说除非结合刚刚讲的这三方手上有的资讯，不然的话很难造成什么大规模的各自侵害。我举例好比像说有人看到你的简讯记录有没有发给1922的，他就看到一大堆15码的代码，他除非有在另外一端的就是放在官帽那边的15码的代码往这个店名或者是往店家手机的这个对应表
不然的话这个15码的代码，因为我们当初写这个 spec 的时候它就是纯乱数产生，所以它其实是没有办法还原到甚至是特定行政区的、都没有办法。所以这个就是所谓 multiparty， 就是你要这两个凑在一起才有甚至那么一点点的意义哦。那所以我们在上一次就是大家可能在新闻上面有看到那个情况下，就是这位就是警方他透过在我们简讯实验室推出的时候，其实已经存在的这种通讯这个侦查的这种方式已经取得了这个简讯内容，其实它就是所有传给他的简讯，他传的简讯都会自动 copy 一份给这个警察了，在他已经在那个状态下，然后我们推出简讯实验室，所以他当然就收到了一堆这个简讯，但他看到这15码不知道怎么办，那他也没有办法调取到或搜索到这个后面的对应表，所以他最后怎么办呢？据说这个我并不知道细节，不是我亲自去问他，但是据说他是跑去可能是那个地方的那条街上，然后一个一个看 PO 出来的那个就是 poster， 然后去试着还原那个15码的代码，也就是用完全这个就是非常勤劳的工人智慧的方式来试着进行这样子的就是连结。那所以可见我们你看真的垫高了这个成本，这个成本真的超高的。那所以当然在那个就是当时就是没有核准他搜索票的那个法官的写了专栏之后，那这个法律界嘛就开始讨论这件事情。那台湾并不是唯一一个碰到这个情况的嘛，好比像说在德国他们之前也碰到类似的情况过，新加坡也碰到类似的情况过。那以我的理解，这里面分成两个层面，一个是技术的，一个是法律的定性上面哦。技术上面就是说，当一个这种简讯自动送副本的这个程序在跑的时候，其实这个通讯监察的建制机关，这个就要回去看通报法，比较知道我在讲什么。建制机关要不要提供这份副本去给实际在调取的这个警员啊，要不要烧进光碟什么之类的，这是技术上面。如果在电信到建制机关这一端的两端能够去说，诶，那1922来的，那我就最后不给出去，那这样子的话当然警方从那个时候开始就看不到了，所以技术可行性是一回事。但是呢，除非把1922的简讯定性成不是通讯监察法里面所称的那种通联，那这里面有很多原因嘛，好比方说它的删除期间不一样，好比像说它并不是人跟人之间的通讯啊，它是就是配合防疫指引所做的一个动作，而且1922其实它并没有传出去，一般来讲传简讯是我透过电信商再到你的电信商再到你的账号，那这个时候这两个电信商只是转送，转送完之后就删掉了，他们自己是不会存的。但是简讯实联制的差别，因为它是1922是分散成五个电信商自己的代码，所以不管你是哪个电信商，你只要传给1922，其实你并不是传给任何人，你就是在告诉他请帮这个机关署存一份在他们自己家，所以意思就是说这个并不是真正意义上你在跟别人通讯，甚至你也不是在跟机关署通讯，你是有点像是大家可能知道这个在很多的电子邮件的客户端里面你可以自己储存草稿，就是那封信并没有寄出去，它是在自己一个草稿资料夹，或者是在这个 Line Keep 嘛，或者 Telegram Safe Message 嘛，总之就是不是传出去而是存在那个通讯软体那边，有一点像这样子的情况。所以这个的定性当然我们还是要等指挥中心在法务那边去给一个这个定性的指引，但是如果有了这个指引的话，我们在技术上面当然是可以做到顺着这个指引来进行配套。那当然也有很多朋友认为说，诶，那这个就是定性也好，诠释也好，指挥中心也好，这个疫情是会过去的嘛，指挥中心它是有一天是会降级嘛，那希望那但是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是不是还是应该要在通报法本身，或者是这个就是COVID-19 的特别条例里面去给它一个明确的法律层级的规范，而不是说靠类似像行政命令这样子或解释的这样的方式来处理。那这部分的意见我也是非常尊重，那但是因为我们在行政院，我们没有办法说我们这个接下来就通过什么法律，那个是按照权力分立立法院的事情。那所以我会觉得说立法委员现在有蛮多位委员了，其实已经在关心这件事情，所以如果在立法院那一端透过就是立法修法专法等等的方式来处理这件事情的话，
话，我觉得也是一个解决方案。那我们这边的一些不管是解释行政命令或一些技术上面的探索，我觉得未来了也可以去提供立法委员来做参考，因为毕竟如果最后是要修法的话，那还是要立法院来进行这方面的处理。那希望这个有回答到问题。那我不是立法委员，所以只能回答到这一步而已啊。好，那大家 OK 吗？有要追问吗？如果没有的话，这边有一位同学举手，请。副同学，唐龙政委好，听到声音有很清楚，好，那我想问一下，就是刚刚有其他问题有提到那个唐凤一天的日程表，那唐凤政委是用一个就真的已经跑出来的日程表来回答这个问题的，那可是我想知道，就是现在就唐凤本身是身为政委，在疫情之前可能就很多事情要做，就是随时都有很多紧急任务啊之类的。那现在疫情之下又有更多的东西要做了，当就像现在进口一堆疫苗，然后现在就突然冒出一个行程，那这么繁忙的行程之下，唐凤政委认为用时间表这种东西还是一个好的规划吗？还是唐凤有一些其他的就是做法可以克服，就是时间表可能有点太过于知识化的障碍之类的？OK， 这个是类似好像个人资讯管理的这种问题了。我是觉得时间表还是蛮好的，因为我的时间表是跟我的团队分享嘛，所以他们就可以了解到说，如果我现在没空是因为什么原因没空，以及如果他紧急需要插一个行程，他就直接在我的时间表里面进行编辑就好。那我有三位这个主要的机要秘书，来进行这方面时间表的贡献。那这个也很容易分啊，就是一个是负责就是国内特别是关于社会创新相关的，那一个是负责媒体相关的，那另外一个是外交相关的，那每个都有自己不同的时段，那所以也没有什么这个打架的问题。那所以其实时间表也不是我自己决定，而是说我的工作时间就是这三位帮我来进行这方面的就是 booking 了。那但是回到你的问题，就是我如果自己有一些临时需要做的事情的话是怎么处理的呢？首先就是我大概是以半小时做一个时段来管理，所以大家可以发现说我很少说好像我现在正在跟你们视讯，但是突然需要回应一些讯息哦，完全没有这个问题。因为跟我就是共事的朋友都了解，即使是院长秘书长都了解，我不会及时回讯息的，没有这种事情啊。那当然找的话一定可以找到我机要秘书，但是我自己的话半小时才看一次了。那所以这样子也有另外一个好处是什么？就是即时通讯软体，很多人会有一个很不好的习惯，包含我自己，就是想一下就打一句，那想一想又打第二句，而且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想完，因为他不会打以上两个字告诉你这是一个段落。那或者是说他想一想竟然收回前一句，然后再改成另外一句哦之类的。所以就是说这样子一种不是很健康，我说心理健康精神卫生，就是很容易打断彼此的这样子的一个通讯模态里面。那我的解决方案就是刚刚讲即时转批次嘛，所以如果你每30分钟再去看一次即时通讯，你就会发现即时通讯变成跟 email 是一样的事情，因为人家都是想完整的然后你就看就是了，你就不会再有说他想到一半哎，你还要打断他，他还要打断你，这样子一种就是精神卫生上面真的不太 OK 的情况嘛。所以这样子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如果随时都可以想着我们可以半小时再回一次，其实我们的亲朋好友也好，同事的伙伴也好，慢慢就会就是习惯了。那这样的话也不是不回嘛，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我觉得大家的就是工作啦都会比较顺畅，因为至少你就有完整的半个小时来解决手头上的某一件事情。希望有回答到。对，和就是唐凤和就是所谓亲朋好友，除了工作上以外，伙伴就是所谓亲朋好友，也是以30分钟为单位在进行回讯的。对，是，就是说基本上不太可能真的打断我。那然后如果现在我刚好在就是第25分钟之前我就完成了手上这件事，那剩下的时间偶尔也许可以被打断，但更多的时间我就是花在检查我那个阶段做的事有没有做好。这个叫番茄钟工作法。谢谢。 OK， 好，那看大家有没有其他要举手问的。刚刚看到蛮多这个同学举手发问的，那我们是不是先请那个余承恩同学来请？
好，唐凤委员你好。哎。就是我想要请问你，刚刚有讲到说你的时间表会跟你的团队分享，那我想要问的是，需要具备什么样的能力才可以加入你的团队？哦 ，OK， 这个是要投履历的意思吗？好，我们每年都会有二十几位见习生哦。那这个我们见习的网址在 Ray 啊，那我已经贴在这个 chat room 里面。那但是今年才就是刚收单嘛，所以明年请早。它是大专生公部门见习计划。那回答你的问题，就是需要怎么样子的经验？我们希望有使用者研究 user research 或服务设计 service design。或者网页系统开发，或者使用者界面、使用者体验等等的这些经验。那如果都没有的话，那至少你要对就是使用者或体验设计的这个敏感度要很好。就是说，如果这个你的亲朋好友用一个系统卡住了，你不会怪那个系统或怪那个人，你会开始想一些结构性的怎么样子让未来更好的这些就是解决的方案，就是比较创新的一些方案。那当然，如果你有这个一些就是线上可以展示的，像 Figma 啊、Sketch Resource 啊、GitHub、GitLab 啊这些呢，当然就更好了。那所以我们每年都会有这样子的一批朋友来加入我们的团队这样子。那因为可以远端工作，所以时间自由，你也不一定要在台北啊。好，谢谢。谢谢。还有其他举手的朋友吗？有，目前有，我们看一下。李元真同学。哎，唐凤政委好，听得到我声音吗？有，听得很清楚。你好。哎，就是相信我刚才听过委员这样的讲，应该会有蛮多人受到就是您的号召。那我也想要再接续刚才邱同学问的，就是关于行程的问题。那就是政委，你刚才说了，你有非常多想要研究的一些项目，是到了一辈子都研究不完这样的地步。那可是您选择加入政府的团队，然后担任一个这样蛮大的工作，那会势必会需要花许多时间去设计那许多额外的事情，然后甚至是花费一些心力去与人沟通，尤其您又在沟通这块做得这么好，那就是是否会跟您想要就是进行研究这部分有一些冲突呢？应该讲就是我现在设计的这些系统，以这个安心省力作为原则，就是我的研究的一部分啊。因为我在研究的是怎么透过网络达到相当于见面三分情，或甚至更超过见面三分情的那种互相信任的感觉。那这个是我研究的题目嘛？那反过来讲，就是透过网络那些想要激化人跟人之间对立的那些空间结构，怎么样子去因应它，或者避免它，或者是用民营工程这个消于无形啊等等，那个是反过来的应用了。但是不管是正面或者是反面，那个都是我本来的 research。所以这个情况下，其实我常说我不是 work for the government， 我是 work with the government， 就是不是为了政府工作，而是和政府一起工作。我虽然是就是我国民国的数位政委，那但是也是另外大概七个不同的国家的不同国际组织的理事会的成员或者是董事等等。所以也就是说，参加一个国际会议，特别是联合国相关组织的会议的时候，我可以随时换成八顶帽子的任何一顶啦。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我第一个是有一支很好的学术社群的互相的滋润。那第二个是说，我如果觉得台湾并不是真的最适合来做这个 research 的地方，我也可以赶快把这个 agenda 给另外可能七个以上的国家的朋友说，那不然你在你那边试试看嘛，然后我们再来 compare notes， 我们再来试试看说，那在台湾用另外一个模式来做的话会有什么样子的不同。所以我想最主要的还是说，我没有把政府这件事情看作是一个好像我就是加入之后我就被那个重力场所捕获，我就不能跑去别的地方 orbit 啊，相反的，就是我是一直在这个拉格朗日点嘛，就是说不被任何一边的重力场所捕获的情况，这样。所以说，您现在在就是执行社会的，的这个部分算是实践，就是您研究的实践。对。那，为什么您不会想说，是以背后团队
的方式，而是选择站出来，就是身为公众人物呢？因为这样是否就是势必一定会面对许多可能大众的一些其他的一些意见？对，对啊。可是我的工作就是收集大家的意见的。所以应该这样子讲，就是我想你的问题可以分成两部分，一个是说为什么我不吝于直接面对像今天这样子的演讲的这种场合嘛，直接面对大家的直球嘛，对不对？直球发问，这是一部分。那第二部分是刚刚提到公众人物的部分，我为什么看起来对于大家随便把我的肖像或名字做成什么唐凤过台湾啊，什么这个饶舌歌啊，什么大港开唱啊之类的啦，就是为什么我好像就是都不反对的这个样子，甚至还保持着欣赏的态度。那这个是有点像 celebrity 了，这个就是其实跟我刚刚讲的跟民众沟通其实要切开来看的两件事情。那前面这个我的回答是这就是我的工作，这部分应该是最没有问题的，但是后面的这个部分是比较奇怪的，所以我就论述一下。第一个是说我不会把唐凤两个字看成是我 monopolize， 就是不会是变成好像我主张肖像权什么的。我觉得它就是一个素材库，它是一个素材。那就好像就是最近如果有在追那个 VTuber 社群，有一个 HoloLife， 有个叫 Ina 啊，那就有一个这个很多同人的创作者说我是这个VTuber 的中之人，就是可能因为那个 VTuber 戴了一个画家帽，跟我的某一个照片长得很像，那所以我就会有事没事就会在扑浪，特别是扑浪，但是 Twitter 上也有就是收到这方面的，就是比较你知道就是 VTuber 宅的那个圈子的各种各样子的创作。那我不会觉得这跟我个人有什么关系，我不会觉得我是作者，我事实上就是作品。那或者像有人把我画成一只海豹嘛，还做成别针啊什么之类的。那或者是当然这个有看 Hunter Hunter 的话，有很多跟旋律嘛，对不对，相关的这个图片合成之类。那所以我都觉得这个是蛮好的啊，就是文化创作的一部分。所以我看到的时候都是抱持着一种我可以激发出更多的创作的这种心情，但是我不会觉得这跟我个人有什么关系，所以我不会特别去反对或排斥这件事情。那甚至有事没事还会在底下留一个脑波符号什么的，大概这样。好，谢谢。谢谢。好，还有人举手吗？好，然后我们这边还有一位现场举手的同学，吴俊贤同学。委员好。嗨，可以听得到吗？有一点小声，但可以。哦，好，那个我想要询问是关于疫苗护照的问题，就是现在主要欧洲国家有推出疫苗护照这个东西，然后它的方法是使用 QR code， 然后我想第一个问题是这个护照有没有计划要在台湾推出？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如果是一个不会使用智慧型手机的长者，有没有方法也可以让他们使用这个功能，就是不使用智能为前提的状况下，就是有没有机会像十连简讯十连制这个状态？因为我觉得问题是出在，就是如果这个人落地在国外的话，那他就传不出简讯了。对，以上。但你说不以纸本为前提，意思是不能用黄卡吗？可是我之前像去非洲什么都是用黄卡。就是如果有一个比较数位的方法，就是有没有办法克服这个，就是用数位的方法来呈现。但是纸本并不是不数位啊，它你收到黄卡在边境检疫的时候，它还是会拿那个黄卡上面的证号，回来这个其他就是它的来源国的系统去查询嘛。那个黄卡等于是一个资讯载体啦。那所以我是觉得说不一定用纸本就不数位。我常常举的例子是说我们的纸本投票，这个看起来本身不数位，但是其实在开票的时候每个人都可以直接拿手机去录影，这个超数位的。而且在计票的时候任何的争议都有不同的党派的不同的角度的监票员在那边拍哦，所以就比较不会出现其他的先进民主国家，好比像说美国在这方面的一些争议哦。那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数位它是辅佐我们的人跟人的互动，但我不觉得它是取代
现有的人跟人的互动模态，特别不是为了取代纸本，所以我很少为了取代纸本而推什么。那简讯十连制的情况下，我也没有说取代纸本。事实上，我们的那个供笔里面很明确的写说，推荐店家还是保留纸本给刚好他手机就没电的人，因为手机没电，你真的不可能发简讯嘛。那这个情况下，不管是手写连续章什么，它都是一个就是优雅降级的一部分。所以第一个，它不是取代纸本；第二个，我觉得黄卡还蛮好用的。那第三个，回到你本来的问题，我们当然在健保快易通里面本来就已经有接种记录的这个画面。事实上，我才今天早上才刚看到他们把那个接种记录的按钮自己分成一个主画面，就进入健康存折的时候放在右上角的按钮，所以很容易看到，也很容易按。所以这个就未来不管你要放什么 QR code 上去，都变得非常容易。那所以至少对健保快易通的用户来讲，which is 在台湾几乎所有人来讲，那这个情况下我觉得它一定程度上面就已经可以跟黄卡做相辅相成的这个方面的工作。那极少数他没有智慧手机或者是没有办法安装健保快易通的朋友的话，特别是一些外籍的朋友，那我们目前正在协调这件事情，就是他如果是永居或有居留证，确实以前他用电信认证进入健保快易通是非常困难的，不过以我所知在健保快易通的下一个版本就会修好这个问题。所以我的意思，我们并不是发明全新的软体，我们是把本来的大家的痛点一个一个解除，解除到一个 reasonable， 就是只要能够用的人大概就会用的情况。那剩下的其他人，不是不让他用，也不是废除掉黄卡，而是说那我们就让黄卡在国际上被认可的情况就可以更普遍一点，透过我们的外交体系啊、公卫体系等等，大概这样回答。那请问就是关于打疫苗的那个疫苗的序号，那就是这个方面政府有没有什么可以解决的方法？批号吗？现在在健保快易通，就是台湾目前的疫苗卡，对对对对对，在快易通里就有批号，就是已经有了。那哦，所以纸本，因为纸本上看起来是没有。哦 ，OK， 但我今天开快易通才刚看到批号，所以就是有空也多看一下健康存折，对，好，谢谢，谢谢郑伟。好，谢谢。那既然吴同学已经问完了，那我们是不是就请下一位这个薛芳明同学，请。唐委员好。Hello。那个，我想要请问一下，就是，有听到吗？有，很清楚。就我想要请问一下，就是在担任政委这一段期间，有没有事情就是会影响你的情绪到让你觉得很沮丧，或是不想要再继续做这件事情？就是如果有的话，就是请问，就是你是怎么克服啊？可是我在想，搞不好没有，因为感觉就是会让我们这些就是凡人生气的事情，你都不会动怒，所以我就。是，如果有的话，要怎么解决这样子？谢谢。有沮丧啊，没有动怒，沮丧有啊。像去年我家附近某一间药局，在我们口罩实名制跟口罩地图上路的第二天，应该是2月7号，没有记错的话，在他的店门口贴出了非常大的海报，一张 A4 纸是一个字，所以好几张 A4 纸，说不要相信 App 惊叹号，惊叹号自己一张。那所以就是就是口罩地图这个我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协调，然后协调到30秒更新一次资讯哦，那大家用手机就可以立刻就看到甚至你排队前面的人有没有就是买了几片口罩，插了几次卡等等，协调了那么久，那结果我到附近的药局，它上面写不要相信 F 惊叹号。对，那真的是蛮沮丧。那所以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因为他们是在健保署的同意以及药师年轻药师工会的协助之下，发了号码牌嘛。那大家都知道，只要发号码牌，那就没有办法让口罩地图的是准的，因为他早上8点来排队，发了那么多号码牌，一下就发完了。发完之后，所有这些人就把健保卡留在那家药局。那他到了下午，那才需要来拿口罩嘛。所以这个药局就是在 lunch break， 就是吃午餐的时候，就是不卖药的时候，中间休息的那一两个小时里面，赶快过卡。就是把那么多留在那边的健保卡全部都放到系统里面，然后呢进行登记。所以呢，我们从口罩地图上面看起来，一整个上午这家药局一片都没有卖出去，到中午突然间卖光了。
然后呢后面就一片都没有了嘛。那所以如果我是一个来排队的人，我看着口罩地图是一片都没有卖出去的，我当然觉得好像被欺骗感情一样，就是我好不容易到了这家药局，那药局说已经没有了，那我就会拿出 APP 说，就是口罩地图说真的有，那这个时候这个店家可能解释到第50次的时候他终于受不了了，他就在门口贴不要相信 APP 惊叹号。那所以就是说你看口罩地图本身利益良善，社会创新很棒，那发号码牌也利益良善，也省力安心很棒，但这两个加起来就好像可乐加曼陀珠嘛，就爆炸了，那就是双方都既不省力又不安心。那所以我看到这个情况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沮丧。对，那到底要怎么样克服这种沮丧的感觉呢？我的做法就是睡八个小时，我只要能够睡得到八个小时，我醒来我就可以强化我的玻璃心，然后深呼吸，然后就推开药局的门走进去，然后就问药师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然后他当然就解释给我听，然后我就跟他说，那就如果你是唐凤的话，你有什么办法解决？这也是我很常用的一招，就是那我没办法了嘛，你行你来嘛。那所以后来他就想了一个办法，说实际上他问了很多药师朋友，他们就想到一个办法，说只要他进库存的时候进负1000片，让库存掉到负值，因为我们忘记检查正负号，那所以这个情况下他就瞬间就会在地图上消失，所以他就是号码牌发完的那一刻他马上进负1000片口罩，然后在一天结束前冲正，赶快正1000片口罩，祈祷食药署不要来找他算账， like literally 算账，那这样子的话他就有一个隐形斗篷了。那所以这个他也愿意跟我分享，之后我就把这个隐形斗篷放到我们系统后台上，他只要按一个键就可以把铁门拉下来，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口罩地图又准了。那但是我如果一开始没有睡八小时，强化自己的玻璃心走进去跟他买个什么冬虫夏草之类的，那之类的情况下，我想这个药师也不会真的提出这个真的蛮有创意，接近白帽骇客那种程度的创意的这种解决方案呢。那所以我会觉得说就还是要承认每个人有不足之处啦，那我是只要睡够我就可以问出那一句说，好了，我不行了，那你是我的话要怎么办，这样。谢谢委员，谢谢。好，那我们现场问题就先到这边，是不是？请各个委员看一下 Slido 上面，我们还有20几分钟嘛，对不对？我们是到整点吗？是我们到整点。好 ，OK。好，那有20位朋友们问说，未来应该会很讲求跨领域的合作，很讲究跨领域合作，但是在沟通上面想必会出许多问题哦。那请问我们现在应该学习哪些技术来减少未来的摩擦哦？那跟大家很诚实的报告，是不可能的，就是一定会有摩擦。那但是就是摩擦生热嘛，就是它本身也是一种能量，就是说我们只要有刚刚讲到不要玻璃心，增强心灵的回复力，现在好像很流行翻成韧性啊 ，resilience， 增强这个回复力。那这样子的话，我常举的例子就是说，我们欧亚陆板块跟菲律宾海板块整天都在碰撞啊，对不对？最近才刚碰撞好几次，这个有摩擦嘛。那所以这个情况下，只要我们的防震结构做得好，那每年玉山就往上涨个几公分嘛，这个就是摩擦的碰撞的结果嘛。所以重点是说，不是减少这些conflict， 而是要学到怎么样选每一边站。只要你能够选每一边站，就可以去把不同的这些立场转化成一些创新，那这个创新又可以达到共同的价值，因为有些价值真的是共通的。好比如果你在公部门或大的组织里服务，要省力要安心，这个是绝对颠扑不破，所以你只要能够创新出让大家都省力大家都安心的做法，那很容易就可以把这些摩擦或刚刚讲到那个不要相信 APP 惊叹号变成一些新的一些创意啊的新的一些动能。那所以具体来讲有哪些技术呢 technology 呢，好比像说像开放空间技术，好比像说非暴力沟通的技术，这些技术可以找一些这些关键字了，就是让你在面对这些摩擦的时候可以把它转化为共同创作能量的一些做法，也很推荐大家有空的话可以学看看，这样。好，有人举手吗？没有的话我们就往下咯。好，有20位朋友们问说，想请教唐凤委员对108课纲的想法哦。当时我是课发会委员没有错，
但是到我入阁2016年10月之后，我就比较没有参与后面的包含课程会等等的运作，所以我现在对108课纲，我没有那个，就是我最近一年都没有在忙108课纲，可以这样讲，所以我其实不是很确定这个问题问的是我当时设计的时候的想法，这个我可以讲一些，或者是现在落地的想法，落地的想法我就比较没有第一手经验了。我们在设计的时候，主要的差别就是这是一个比较偏柔性的课纲，就是课发会第一次同意说，我们没有办法预测12年之后的未来，我们也没有办法帮各位年轻朋友做决定，我们能够确定的只是自发互动共好这些核心的一些素养未来还会有用，但是哪些学门有用，哪些课程有用，哪些教材教法有用等等，这个就是我们因地制宜，我们相信比我们年轻的这一辈的老师们在各地的学校的课发会，透过加深加广校本课程等等的这些做法，一定可以比我们想得更好，想得更多，也把我们当时还没有纳进去的一些课题，好比像说永续发展目标啊等等，都能够融合到他们的就是规划里面。所以108课纲其实是一个蛮大的概念上的转变，在以前都是国立编译馆或国教院制定这个课纲之后，其实各地学校是执行它而已，但是这一次108课纲就是没有，我们只是提出一些类似像指引啊，它不是规范就是指引啊，那每一个地方如果觉得自己可以做的比这个指引好的话，那就可以做得更好，有这样子的空间，所以架构上是这样，但是落地上因为我已经大概一两年没有碰这个题目了，那就很难讲什么具体的一些事情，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的至少一部分了。好，有人举手吗？没有，我们就往下了。那就往下。有18位朋友们问说，想请问委员，对于自己每天的生活是不是也都用设计思维，设计的心态在规划？对我们来说，有读书，有家庭经营，有朋友，学业等等的事情，即使时间够用，也要先决定把此刻放在什么事情上，这是一个很大的困扰，想知道委员对这件事情的想法。我此刻就是，如果我这个番茄钟做完了，我下一个20-30分钟在行程上没有排时间，那我的做法就是我会打开一个软体叫做 OmniFocus， 这个我用了很久了。那 OmniFocus 上面就会有各种各样我可以在30分钟之内做的事情，那我就随便挑一个我开心的来做啊。所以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古老的工作方法嘛 ，Getting Things Done GTD。那这样子的做法的好处就是，你每一次一有空闲时间，你都有一些不到25分钟、24分钟就可以做完的事情。那这个时候，一方面心情会变得很好，因为觉得又做完一件事情。那二方面，它不会造成自己的压力，因为这些事情都是什么时候做都可以的事情。所以就常常有一些这些事情，里面就包含家庭经营，包含朋友，包含看一些文献等等的这些事情。但是没有人逼你用什么顺序做啊，所以你就是看这个5到6个。那就是直觉，就你的 gut feeling ，告诉你要做什么，那就做那件事情，反正每个都一样好。所以保持着这样子的一个 cue， 就是一个不分类的一个助列了，我觉得是蛮重要的，而且也可以保持着说，你在两个大的 meeting 中间，自己可以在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情况，就是稍微解决一些小的问题，那然后才可以又再把自己整备起来，去面对一个比较大的这个问题，那这个讲的都是 weekday 了，就是工作日了。那番茄钟是 GTD 什么的，我在休假日就是周末，那个是完全都不启动的。我在当然最近就是三级警戒以来都被这个 CECC 征用，所以已经有一阵子没有周末可言了，但是在就是还有周末可言的这个三级警戒以前的那个情况，确实周末我就是耍废，就是想做什么就做什么，不过这次的延长希望是在后面就不会再延长了嘛，所以也很期待就是接下来又可以回到就是周末可以好比然后打电动啊之类的，这样子的一个生活里面。好，刚刚听说这好像到7月26号真的辛苦唐方委员为我们国家这个奉献心力。是是是还有 Cytle 上面的问题是不是就先继续在 Cytle？ 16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想请问唐方委员，对于是医学生但对资工非常有兴趣的同学有什么样子的建议，以及可以做些什么。
资讯工程的特色就是它是凌空建造、凭空建造，它并没有一般的工程受限于建材、场地等等的这些问题。当然如果你要做机器学习的话，可能会跟算力有点关系，不过因为我们有国网中心嘛，有 TWCC.AI 啊，那所以只要你做的事情有公益价值，你就可以凭空获得大量的算力，又回到凭空建造的这个状况上哦。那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我们在资工上面最重要的是一个好题目。以前别的工程有形有质的那些工程，你需要的是一个好的场地、好的业主，你才能够开始做这样子的工程嘛。但是资讯工程的特色就是说，只要你是一个好的题目，其他别的东西都可以直接透过群众募资啊、群众外包啊、开放源码啊等等的这些方式，都可以很容易的就 call 起来了。那但是你的题目怎么样才有公益价值这件事情，它确实是需要一些探索。所以探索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就是去加入一些开放原始码的社群，好比像说像维基百科社群、开放街图社群，这两个是很老牌的嘛。那台湾 COSCUB 啊、CCOM UPCOM 啊等等，就是有很多社群了。你对自然有兴趣 HICOM 啊等等。那在那个社群里面，第一个你没有压力，不是说这个问题你自己要全部解决嘛，你只是看到一个大问题，没有一些你可以动手修改的地方，哎，马上就可以累积一些就是心灵上面的满足感。那第二个是说，哎，触类旁通嘛，所以有一些你在这边学的东西，在医学上面未来也很有用啊，因为医学不管是往 HIS 的部分，还是往我们就是预防性医学，就是行为改变的那个部分等等，现在几乎全部都是透过资讯工程来达成嘛。所以你稍微会一点点的话，一方面你的想象力可以拓展，但是二方面就是说，你如果觉得有些省力的事情，你知道要找谁，然后这样子的话，你又再多一些空白的时间，可以去学更多的资讯工程。所以就是省力跟安心呐、啊，多学一些小的可以让自己省力的事情啊，学到的就直接用。那参加一些开放的一些社群，让自己可以比较没有那种哎，好像我一下子就要做什么的这种焦虑，而是说哎，别人正在做什么呢，我就稍微打下手帮点忙。那很快你就会开始知道说怎么样 engage 社群，并且找到一个好的题目。那像就是总统杯黑客松啊这类的黑客松，也是一些蛮好的可以参加的一些场合，大概这样子。好，有十九位朋友的方向。然后刚刚在现场好像有看到一个问题，是子玉同学。Hello， 好，子仁你好，这样听得到我声音吗？有，听得到。好，就是我就是刚刚听完子玉人演讲，然后我还蛮感动，然后也是我自己很困惑的一个点是，就是感觉伟人就是虽然就是自己的能力方面就是很好这样，然后也就是帮台湾社会解决了非常多的问题，但是我觉得就是伟人很令我敬佩的一个点是，就是一直保，就是好像你一直就是保持着一个很谦虚的态度，然后也不会觉得说就是自己可以解决这个社会上所有的一些问题这样子。然后就是想要请问伟人的是，就是有没有在就是整个不管是求学还是工作也好，有没有遇到那些就是自己就是觉得比较可能骄傲嘛，或是比较跟自己就是过不去的时刻这样，然后就是不知道日本人是怎么样去可能克服自己就是这样的一个心里面的部分，或者是说就是哎那可能就是一直都没有遇到就是这部分的问题这样子，然后很谢谢委员这样子，就是不好意思，是比较私人的问题。就是有没有就是忽然太嗨的这种情况，这样吗？是这个意思吗？就是说好像过度自信的情况，还是？在这个工作里面倒是没有。那主要的原因也是因为我并不会top down 的说要其他人下命令做什么事情。我的工作的方式也是因为政委员这个职位，他是对每一个不同的部会，每个部会一定是主张不同的价值了，如果两个部会竟然价值一样，就会被组改整并成同一个部会。所以按照演化论我们现在还看得到的都是非常不同的价值。那所以在各个部会不同的价值中间，不是做取舍，而是做协调。那这个是政务委员主要的工作。那因为我是这个工作，所以我很少有我自己坚持什么主张，因为每个部会已经都有
非常强烈的主张。那这个时候我当然也不可能 top down 的指挥他们做什么，因为我毕竟不是他们部长或者他们主委嘛，我不可能指挥他们做什么。我只能说，那这三个部会每一个都有一套完全不同的主张的时候，有没有可能我们一起来听听网友说些什么，或者听听第一线的使用者做些什么。所以就我刚刚讲那个拉格朗日点的情况，所以就说我是在各者不同重立场，而每一个都有强烈的主张的情况下，我反而自己会比较虚心，因为我如果没有办法好像游离在各个不同重力场中间的话，我没有办法去瞥见那个他的不同主张里面其实共同价值是什么上面。那这样讲很玄嘛，我们就举一个例子，好比像说像电竞在是我2016年10月进来处理的第一个跨部会协调案。那个时候没有人这个愿意帮国外的电竞选手签护照，因为签签证，因为每任何一个部会都说电竞不归他们管，然后他们要借场地也借不到，总之是一个很惨的状况。那为什么？因为体育署说只有动到骨骼肌大肌肉的才叫做体育，那其他的呢都叫做文化，应该是文化部的事情。那文化部主张说琴棋书画都有百年的历史哦，等到电竞有百年的历史再来找我们哦，那这个应该是经济部的事情哦。那工业局说这个你们是主张自己是运动员嘛？运动员，你说那颗球那是标检局可以做检查，那个场馆可以说是工业局哦，要去做这个场馆的建造等等。那但是球员就是运动员，从来没有听过工业局在管运动员的，这是非常奇怪的事情，应该是体育署的事情。所以就是说，我第一次跟他们开会，那就听到了三个非常强烈的主张。那所以我当然不可能比他更强烈把他压过去，因为这三个都已经是就是 all the way to 11已经是可能的最强烈了。那所以我的做法也很简单嘛，就是把他们的主张逐字稿公开出来，问 PTT、 Mobile01、 巴哈姆特或者是当时还有什么雅虎电竞 LOL 版八卦版等等的这些朋友们到底有什么话说。那很快他们就凝聚了一个想法，就是说哎，围棋也是一种电竞啊，现在都在线上下了啊， AlphaGo 下的比人类好啊，回合制电竞也是有的吗，那之类之类。那所以呢，诶，那为什么这三个部会都有跟围棋相关的专案呢？为什么别的回合制或者即时电竞不能比照呢？然后我就回去问他们，诶，真的都可以啊。所以立刻电竞就变成一种具有表演性质的特殊技艺哦。那然后这个要专班的专班，替代役的替代役哦，要签证的有签证。那所以就是说，只要把网友的这种意见，不是那些前面四楼的那些带风向的，第五楼的，五楼的专业的意见带到这个场域来，那这样我带了两三次之后，诶，这个问题就迎刃而解。所以回答你的问题，就是当然是会有这样子的 impulse 会产生，特别是你过于靠近某一方的时候，但是只要一直把自己处在这种在各方之间不特别下判断的这个情况，自己心里反而比较没有这种强烈的judgment 的这个空间。希望有回答你的问题。子瑜这边 OK 吗？好，然后他要点头。谢谢子瑜同学的发问。谢谢。好，那由于时间的关系呢，我们目前就最后一个问题。那 Slido 上面有21个人有问一个问题，是不是麻烦小朋友回答一下？实事题，有21位朋友们问说，请问对不在籍投票当中有各种想法，那有一个叫通讯投票，我国是不是有实行的技术的可行性以及政治的可行性？我觉得主要的题目是发生在计票这一端，只要能够提供相同的计票体验，就是三个角度都能够，不同党派的 YouTuber 甚至手上还有计票软体，什么鹰眼部队啊，还是穿云箭什么的，总之就是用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可以及时的把这个投开票的开票状态反映到跟你政治立场类似的人，因此如果出了争议，如果各方的计票都差不多，哎，争议就消于无形。我觉得这真的超棒的，是一个非常好的数位应用。那但是它的前提是透过这种纸本一张一张拿出来，往每个角度允许设录影开票才能够做到的情景嘛。那现在想一想说，如果是在哎，像我记得台大以前也有办过通讯投票啊，跟电子投票啊，那就是要看那个开票的体验能不能够正当性 match 我刚刚讲的那个纸本的体验。
就很难推，这个是一翻两瞪眼的事情哦。那所以我是觉得说，每一个系统都不是凭空产生，每一个系统都要跟它前面的那个比，看能不能更安心又更省力。如果你只是 push 省力，但是会让很多人不安心坐票什么的，或者是你让很多人安心，但是要花非常非常多的例子，每个人力气，每个人都要用自然凭证什么的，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就不是那么容易推行。那今天是不是就先回答到这边？谢谢大家。好，这边很谢谢那个唐凤委员精彩的演讲。那我们交由这个陈副院长来为我们进行结尾。是。非常感谢我们唐凤政委给我们很精彩的演讲，还有各种问题的解说。大家都可以看到，有他的所带出来的一个解决问题的一个想法，哈，真的是很棒。所以未来会可能我们都会遇到不同的问题，但是他有他这样子一个心思，就是很宽广的心思，站在每一个人不同的角度来想，我觉得就是很好的一个解决问题的一个方法。那我知道唐凤政委他也是很喜欢数学，那数学其实做数学最重要的就要解决问题，好的训练大家解决问题的一个方法。那我们很高兴啊，唐凤政委带给我们国家极大的一个帮助，那也给同学一个很好的一个启发。那也谢谢他让我们知道，其实我们都可以有一些学习啊，从来不会太晚，就是要终身学习啊，自主的学习，然后他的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经过很好的一些思辨的能力，那我们也在这方面得到很大的收获。我们非常感谢唐凤政委提供给我们的一些启发，那我们谢谢他大家拍手欢迎。好，谢谢教授，谢谢大家，谢谢，那今天就到这边，谢谢。谢谢他。